要先选，先印，点按右上方3个点，进去以后要选那个电脑版，选电脑版网站，然后还有办法全选，点按全选，复制，看看能不能贴到那个 YouTube 频道社群。那个字为什么会不见呢？
黄庭坚呢，我看到黄庭坚呢，黄庭坚，我看到黄庭坚呢，唐宋古文八大家族，有黄庭坚吧？韩柳、欧曾王三叔王，韩柳、欧曾王三叔，还没有黄庭坚呢。韩愈、柳宗元、欧阳修、曾巩、王安石。三叔的苏洵、苏轼、苏辙、苏东坡的父亲，他自己还有弟弟。